之前我也是一直用剪映剪辑视频，但是现在剪映的 SVIP 连续包月59，我一个月也才更新1-2个视频，视频收益都不到59，所以还是用回了 Final Cut Pro。今天给大家分享 Final Cut Pro 最新 11.0 的安装包，以及我收集的大约30G 的插件特效和10G 27000多个音效。资源获取请回复 FCP11。安装很简单，双击下载的安装包，把 Final Cut Pro 图标拖入到右侧的文件夹就可以了。新安装的 FCP 打开之后，默认的字幕、发生器、效果和转场都很少，要做出精彩的视频还需要安装插件。我这边整理了180多款插件，双击就可以直接安装。插件默认安装在资源库 Application Support Final Cut Pro Templates 目录下。第一个 Effects 对应的是效果，第二个 Genres 对应的是发生器， Titles 对应的是字幕， Transitions 是转场。插件默认安装目录一般都是英文的，可以直接修改文件夹名称为中文即可。好的视频不仅需要各种特效，还需要有对应的配乐。点击这个按钮，再点击声音效果，就能看到 FCP 内置的音效。我再分享11个 G 27000多个视频剪辑常用音效，而且已经分门别类整理好，只需要把音频文件夹复制到资源库 Audio Apple Loops Apple Final Cut Pro Sound Effects 目录下面。如果你的电脑没有对应的文件夹，只需要自己创建一个就可以。再回到 Final Cut Pro 声音效果，点击右上角这个文件夹，选择需要的音频目录，在 FCP 中就可以显示了。也提示一下，这些音乐版权未知，不过基本都是基本的短音效，问题不大。Final Cut Pro 算是非常专业的剪辑软件了，大家在使用中有什么问题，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。视频中全部资源获取，请回复 FCP11。